尊敬的各位商界同仁、女士们、先生们，大家好！欢迎各位在百忙之中莅临新农园开业庆典现场。今天我们齐聚于此，共同见证新农银喜悦的重要时刻。在此，我谨代表主办方对各位的到来表示最诚挚的欢迎与衷心的感谢，谢谢大家。首先我们有请新农银创始人平良尚子女士为我们致开幕词。尊敬的各位商界同仁、各位会长、各位朋友们，大家晚上好！今天是一个值得铭记的日子，在日本这片崇尚匠心、尊重传承的土地上，新农银正式开幕。同时，我非常荣幸地向各位宣布，新农银正式成为五粮液授权海外体验餐厅0002号店。第1号店是东京的米其林3星飘香，这不仅是一家高级的料理店的诞生，更是中国名酒文化走向世界的重要一步。五粮液代表着中国浓香型白酒的高度与历史，从川酒故里到国际舞台，它承载的不仅是酒香，更是民族品牌的自信与时间锤炼的传承。今天新农银与五粮液的携手，不是简单的品牌合作，而是一场文化与品质的相遇，以料理为载体，以美酒为桥梁，以礼仪为精神，向世界呈现东方的温度与格局。作为新农银的创始人之一，同时我也是日本四川总商会的创会会长，我始终坚信，真正的高端不是佛法，而是在于对品质的敬畏，对文化的尊重，对时间的耐心。新农银坚持3点原则：第一，极致食材与匠心工艺；第二，中日融合的服务美学；第三，长期主义的品牌建设。五粮液授权海外体验餐厅0002号店的落地，意味着的不只是授权，更是责任与标准。我们将以最严格的服务体系，以最庄严的品鉴仪式，让每一位来这里的宾客品到层次，闻到历史，感受到文化的力量。在此，我要特别感谢五粮液集团的信任，感谢所有股东与合作伙伴的支持，也感谢今天到场的每一位嘉宾。未来，新农银不仅是一家料理店，更是一处文化会客厅，一方思想交流的空间，一座中日友谊的温度场。这里不仅是味觉的殿堂，更是企业家精神交流的平台，是中国品牌在日本高端市场的重要窗口。愿今天的晚宴成为新的起点，愿新农银沉稳而有力，低调而悠长，愿龙饮长久，愿五粮液香飘四海，愿中日友谊源远流长。最后，祝在座的各位身体健康，事业兴盛，也欢迎大家常来新农银做客，谢谢。感谢平良尚子女士的精彩致辞。接下来我们有請金春健二会長為我們致辭。本日はお招きをいただきましてありがとうございます。今日こうしてですね、新農銀が開業の日を迎えられましたことを心からお喜び申し上げます。私はですね、40年にわたって日中関係の促進に、のための仕事をしてまいりましたけれども、お料理とお酒、特に中国料理ですね、と、外中、売上をはじめですね、日中関係の人々の交流の上で、とても大きな役割を果たしてきたということができますし、こうして今日ですね、大阪で、そのお店が開業すると
いうことは本当におめでとうございます。で、またこの料理をですね、この大阪で提供してくださるということはですね、中国の皆さんにとっては懐かしい味を届けてくれますし、日本の人たちにとっては本場の味を、本場のお酒を、料理をですね、味わうことができるということで、本当に有意義じゃないかと思います。これからですね、このお店がますます繁盛していかれることと、これから皆様の事業が成功されること、そして日中関係がますます発展することを願ってやみません。本日は本当におめでとうございます。感谢新东会长的祝福与支持。下面我们有请关西中华总商会会长金泽宏树先生为我们致辞。今天真的是一个非常好的日子，非常荣幸参加我们平凉社长的开业典礼，也非常荣幸啊，就是见证我们新龙吟饭店扬帆起航的一个重要时刻，内心是非常开心和无比喜悦的。从此，我们商会的兄弟姐妹们又多了一个非常豪华、有档次、特别温馨的一个据点。在此，我衷心的祝愿，我们的新龙吟饭店开业大吉，生意兴隆，客似云来，财源广进。也祝愿我们平凉社长的生意，像我们的饭店的名字龙吟一样，一鸣惊人，响彻关西。谢谢大家。接下来呢，进入我们开业的重要环节——祝酒仪式。下面我们有请日本自然再生协会清水正副会长为我们致干杯词。掌声谢谢。各位来宾、各位亲朋好友，大家晚上好！今天非常高兴啊，能够参加我们新龙吟我们这个会所的开业仪式啊，开业活动。我和平凉会长我们相识多年，平凉会长在我们的再生资源环保产业，在大健康产业也做得非常优秀啊，可谓风生水起。但是呢，又重新又进入了我们那个一个新的赛道，进入我们餐饮业。餐饮业的话，我相信的话，能够见证我们平凉会长的新的事业的开始，也是为之而感到高兴。今天我们又能够在我们大阪最中心的地段、最繁华的这么寸土寸金的地方，能够开这么一个高档的会所，能够提供我们地方的中国的佳肴，而且的话有美好的佳肴，要配我们的美酒，能够给我们关西的华侨华人提供一个聚餐、宴请宾朋的一个很好的一个环境，很好的一个场所。希望大家以后多多支持啊！之后呢，我们以后的话呢，希望我们那个新龙吟，我们那个餐厅，叫千客万来啊，迎八方客啊，迎八方财。最后，请大家举起我们的手中酒杯啊！祝我们新龙吟会所的话越来越好啊！祝我们今天在座的所有的各位宾朋身体健康，干杯！干杯！祝新龙吟宏图大展，宾客满堂，终至友谊长存，事业蒸蒸日上。谢谢大家。